今天的 ET 個股推介是中興通訊763，經濟日報的投資業華組揀選原因就是內地監管風險是擴大，恒大債務危機等利淡因素是拖累大市氣氛，中期來講國策支持股份仍然都有亮點的，開業大市回穩之後吸納 5G 的新基建是未來規劃的重點方向，股份是關注中興通訊。中興就是內地 5G 設備主要供應商，根據彭博綜合預測，中興今明兩年盈利分別是70億和79億人民幣，按年增長6%和13%的。中興近期以較大份額中標項目，營運商市場份額是持續提升的。走勢方面，中興近日是逆市靠穩，若果港股回穩可以考慮在26元附近吸納，目標先看前浪頂31.75元，跌穿24.5元就減持。